网友提问：我和女友在一起四年，已经打算结婚了，现在正面临买房的问题。我们现在在一线城市打拼，而我不想留在这儿。我想我们一起回老家买个房子，结婚过日子。但是她偏不同意回老家，我们俩现在吵得很凶，她也不想再结婚了。我该怎么劝她？婚过日子靠的是三观。如今你们并不是对将来的发展方向有偏差，而是你们的三观出现了分裂。我想你的女友想要留在一线城市打拼，她想要什么样的生活，你内心应该清楚。只不过是拖到现在才爆发，你现在面临的其实是分手的问题，而不是买房的问题。